一里菜花蛇，十里无毒蛇，无毒的菜花蛇混成百蛇之王，并非浪得虚名。除了菜花蛇自身有解毒能力，个头大有优势之外，菜花蛇还有一招快如闪电的本领，天下武功无坚不摧，唯快不破。菜花蛇的攻击速度极快，能在短短一秒钟内咬中猎物，并且完成对猎物的缠绕绞杀，让猎物360度陷入菜花蛇用身体编织而成的牢笼之中，上天无路，入地无门，最终沦为菜花蛇的美餐。而且菜花蛇的爬行速度也非常出众，很多见过菜花蛇追击猎物的人都表示，菜花蛇能用一种令人惊异的速度爬动，它们有很强的领地意识，如果说有陌生蛇类入侵，菜花蛇就会玩命守护自己的领地。综上所述，菜花蛇在野外几乎都会处于不败领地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菜花蛇如果遇上比自己体型还要大的毒蛇的话，例如眼镜王蛇，也会自认倒霉。眼镜王蛇无论是从体型还是毒液来说，都能碾压菜花蛇一头，因此菜花蛇遇上眼镜王蛇也会优势尽失，沦为手下败将。菜花蛇的肛门腺体极为发达，因此这种蛇的身上有一股子奇异的臭味，如果你遇到的大蛇身上臭不可闻，那多半就是菜花蛇无疑了，这是普通人分辨菜花蛇最简单有效的方法。好了，今天的点睛视频我们分享到此就结束了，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